巢穴里的幼鸟亲手谋杀了没孵化出来的鸟蛋，又对弱小的弟弟下手，将他拱在后背上，使出浑身的力气将弟弟推出巢穴，就连最后的妹妹他也没有放过。同样的方式将妹妹顶在后背上，两只爪子牢牢抓紧两侧，翅膀往后夹紧，不让妹妹有挣脱的机会。就这样，幼鸟趁鸟妈不再，把兄弟姐妹都干掉了，独自霸占了这个巢穴。看到这里的朋友一定猜出了这是谁的后代，没错，就是只管生不管养的杜鹃鸟。它盯上了在下蛋的鸦雀，趁机往人家的巢穴里下了一枚鸟蛋，这样一对比它的蛋比鸦雀的大很多。觅食回来的鸟妈看到多出来的鸟蛋，也只是疑惑一下，就继续孵化鸟蛋了。你们说这只鸟妈最后能发现自己在帮别人养孩子吗？在孵化的第18天，杜鹃鸟蛋先破壳而出。鸟妈原以为这是幸福的开始，没想到却是噩梦的开端。鸟妈出去一趟，杜鹃幼鸟就谋杀了她的孩子，而鸟妈却一直被蒙在鼓里，把杜鹃幼鸟当成了心肝宝贝，所有的爱都给了她。杜鹃幼鸟一天天的长大，胃口也越来越大。鸟妈几乎24小时忙着在外面觅食，就跟陀螺一样停不下来。她看着这只浑身黢黑，跟自己一点也不像，体积都快赶上她的幼鸟，还是没有一丝的怀疑。因为鸟类不是通过长相来识别自己的幼崽，所以鸟妈坚信这就是她的幼崽，付出了她所有的母爱和关怀。在大雨中，鸟妈会趴在巢穴上为杜鹃幼鸟遮风挡雨，她无疑是一位伟大的母亲，可惜养了仇人的孩子。在杜鹃幼鸟第12天大的时候，小小的巢穴快要装不下它了，它眼巴巴地等着鸟妈觅食回来投喂它。鸟妈为了养大杜鹃幼鸟，肉眼可见的憔悴瘦弱，而狡猾的杜鹃鸟妈就在一旁幸灾乐祸，等着鸦雀鸟妈帮它养大后代。到了第18天，杜鹃幼鸟已经爬出了巢穴，摇摇欲坠的巢穴快要承受不住它的重量了。此时的杜鹃幼鸟挥动着翅膀，不停地叫唤着，它需要更多的食物吃饱肚子。2天后，杜鹃幼鸟离开了巢穴，它站在树枝上看着爬行的虫子，却没有捕食的能力。一旁的鸟妈迅速将虫子抓去塞进杜鹃幼鸟的嘴里，她还要继续教杜鹃幼鸟生存的技能，真是可怜天下父母心。如果还想了解更多动物趣事，可以分享出去，或者长按点赞表示支持。